婚礼就定在10月8号晚上6点。郝晶晶和徐佳慧他们俩结婚都是头婚，得中午办，晚上不行。对，我结婚你们结婚呢，真有意思。什么中午晚上半夜的，你倒是小鬼结婚的大半夜，我不见了。周一至周五晚上8点，双城生活。